欢迎光临小学生学电脑。今天要来介绍的是3款生产力工具与实用网站。首先，我们会介绍 iOS 系统还有 Google 系统所提供的内建工作清单功能。接着，我们会介绍专注工具 Forest。最后则会介绍番茄中的线上软体 PomoFocus。那这支影片有提供 CC 字幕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可以点选电脑版右下角，还有手机版右上角来开启 CC 字幕哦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咯。首先要介绍 Google 日历，还有 iOS 内建的提醒事项。它们的操作简易，可以设定子母任务，有到期日期发送通知，还有标签等等的很多功能，而且还可以多人共用。Google 日历的操作方式非常简单，只需要选取任务的日期，如18号到19号，即可设定活动的内容。在下方也可以设定各种详细资讯，还有邀请别人加入这个行事历。那如果想要发送通知，可以点选新增通知，在活动日期前的1天前，也就是2月17日，这里也可以设定时间。全部设定完成之后，按下储存。Google 也有提供工作清单的功能，我们可以点选右侧的蓝色按钮来开启。在这里可以新增工作，并且设定日期和标题等。如果想要新增子母任务，可以按下3个点，选择新增子工作，这样就可以新增一个子工作了。完成任务之后，可以按下勾勾来将这个任务隐藏。iOS 的提醒事项 APP， 首先需要按下右下角的新增列表，并且命名列表的名称。这样我们就可以进入这个工作清单了。新增提醒事项可以新增一个工作任务，这里呢可以设定通知的日期和时间，或者是到达地点就通知等。我们也可以上传图片来作为任务的备注。最好用的功能是中间的标签，我们可以加入一个标签。如果在其他工作事项也使用相同的标签，这样就可以在这个标签列表中选择标签，一次搜寻所有标有这个标签的任务。那如果我们想要共用这一个工作清单，可以点选右上角的3个点，选择共享列表，并且将这里的分享连结传送给其他成员，这样所有人都可以共编这个列表。接着要介绍的是专注工具 Forest， 它是一个付费软体，费用需要130元台币，但是目前的特别版可以在2022之内免费使用。它支援 iOS 和 Android， 在 Chrome 上面也有扩充功能，可以使用不同的功能。
它主要是透过种下虚拟树苗来保持专注。当你不专心的时候，小树就会枯萎。如果种植成功，还可以拿到金币来解锁新树种。它还有提供多人模式，还有电脑版上面的黑白名单功能，不让自己分心。我们可以在 App Store 上面安装这一款 App。如果想要免费使用，可以先下载特别版。到时候如果想要付费使用，也可以下载正式版。那我们开启 App 之后，首先需要先登录，才能使用完整功能。请在设定找到注册和登录，已有账号就选登录，还没有账号请选注册。我们可以输入电子信箱和密码，这里的信箱是不需要验证的。登录成功之后，我们可以回到首页来正式的使用。点选上方的按钮，可以设定多人模式。如果需要的话，请将它开启。我们可以建立一个新房间，这样对方只要输入这个房间密钥，就可以一起种树。那我们可以设定专注的时间，拖移这个绿色点点就可以了。以半小时为例，我们可以按下开始。它也有提供白噪音的功能，点选耳机可以使用。如果想要放弃种植这棵树，我们可以按下放弃。那当我们多次成功种植树，就可以到商店来购买树种，还有白噪音。我们也可以到森林来看到所有种过的树。最后要介绍的是 Promo Focus 番茄钟网站，它是免费无广告，但是可以付费升级更多的功能。它有网页版，我们也可以下载 Windows 和 Mac OS 的版本来离线使用。它分成长休息和短休息，可以设定几次短休息就会有一次长休息，而且还有一个简易工作清单的功能，可以设定当天的工作进度。首先我们进到网页之后，按下设定，这里可以设定工作的时间，我们可以设定30分钟，就休息5分钟。然后这里可以设定几次会有一次长休息。依照这样的设定，就是轮了4轮之后，就会有一次长休息15分钟。底下可以设定铃声等。我们也可以设定要不要自动开启休息时间，还有工作时间。全部设定完成之后，就按 OK。那么底下可以设定工作的进度表，然后设定它需要几轮工作时间之前完成这项任务。底下也可以新增一些备注，并且可以设定很多个。底下也会有预估完成的时间。那全部设定完成之后呢，就按下开始，可以允许显示通知，这样时间到时才会发出通知。那么我们这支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并追踪我们的社群平台来取得最新的教学内容哦，拜拜。